中市中闽南路跟向上路一段路口，一棵路树被强劲的风势吹断，倒塌在路面上。晚间6点半的时候，刚好一名20多岁的女骑士骑车经过，闪避不及撞了上去，导致受伤送医。而庞大的路树也压到一台刚好经过的汽车，路边停车格也有一辆车被波及。这棵倒塌的路树总共压到了2台轿车跟1台机车，受伤的机车女骑士幸好只有手脚擦伤，并不严重。另外，强风灾情还包括了台中星光3月百货。刚恢复营业不到1个月的星光3月台中店8楼的玻璃帷幕外墙、灯箱、广告玻璃外壳竟然破了一个大洞。内部的楼层地板上甚至可以看见强风吹进来的树叶跟碎玻璃。这起意外，星光3月表示，疑似是强风吹起了不明物体，敲破了玻璃。我觉得这样有点危险。对，就如果这种危险的话，好像要再维修一下。逛街民众纷纷抬头观看，讶异才恢复营业不久，百货公司外墙又出事了。台中市政府都发局获报之后，前往现场勘查，针对疑似瞬间风力过大，导致8楼灯箱玻璃破损，除了张贴警告、拉设封锁线之外，并表示会列管，要求业者尽速改善。3立新闻张展志、张玉坤台中报道。